波一大相恋欢，各位老乡听我谈，又是一年见当街，潍坊儿女不停歇，要为母亲来献礼，开创潍坊新创举，潍坊人的微电影，好看好记忆好懂。话说2020年突然平地起波澜，突如其来的疫情，全国上下不太平。村委书记于立国平时任务非常多，一年一度年夜饭也被疫情来打乱。女婿紧急赴武汉，女儿赶快回医院，他在村里严防守，为了抗疫在奔走。全国上下一条心，黄土也能变成金，全国上下齐行动，各自发挥着作用。众志成城抗疫情，终于大功也告成，女儿女婿都归来，孙女生日重安排。为了抗疫奔走忙，丢掉儿女和情长，孙女生日也错过，只好将功来补过。全家团聚刚刚好，老书记他就病倒，为了抗疫操碎心，大浪淘沙见真金。本是普通一党员，灾难来临冲在前，基层干部多辛苦，都是人民好公仆。远在海外老华侨，漂泊海外多操劳，海外华侨临终花，人在海外想着家。海外不科学抗疫，造成满目的疮痍，世人生命如野草，风景咱这边独好。国家抗疫有高招，百姓地位也很高，感动华侨临终花，回到祖国母亲家，带着积蓄回家乡，乡村进行新种庄，这种拳拳赤子情，市委书记也认同。市委书记老华侨，乡村振兴多操劳，两人曾经是同窗，如今老华侨回乡，回到家乡高见识，市委书记也认可，认可老同学作为，人生能有几人会。老书记的病养好，医院付出真不少，经历各种的磨难，全家吃上团圆饭。老书记也把话讲，感谢政府感谢党，人民永远跟党走，日子越过越富有，那个越富有。潍坊人要新年，爱国爱党毕生追求，吃不愁穿不愁，跟着共产党有奔头，伟大的共产党，我们永远跟您走。